你知道眼前的这些工人搬运的是什么吗？我敢说99%的人都不认识。这些黄色的固体正是硫磺。这里是印度尼西亚，眼前的这个地方是卡瓦伊真火山，也是印度尼西亚的一座活火山。它与其他火山不一样的地方在于，这里是一座硫磺火山，被称为现实中的地狱之门。每当这里发生火山喷发后，气体中含有硫的蒸汽到达地面后，会在喷口附近凝结，形成硫磺，在火山口附近积累下来，因此催生了一种新型职业，也是世界上最危险的职业，他们就是硫磺矿工。每天要从这座火山脚下搬运100多公斤的硫磺下山，他们没有运输工具，有的只是2个箩筐和1根扁担。早上6点就开始工作，挑着100多公斤的硫磺徒步6小时到山下集合，然后由卡车统一拉走。长途的跋涉使他们劳累不堪，肩膀早已磨起一层厚厚的老茧。这对于他们来说还不是最艰难的，最要命的就是在火山脚下挖取硫磺时面临的遭遇。从石缝中冒出来的蒸汽温度高达几百度，同时还会释放2种令人窘迫的气体，一种是比臭鸡蛋还臭的气体硫化氢，一种是有毒气体2氧化硫。空气里夹杂的硫磺粉末和四处飘散的滚滚浓烟，更是让人想立刻逃离。而这些硫磺矿工连基本的防毒面罩都没有，要在这样高温且充满毒气的地方工作几小时，经常会看见他们被呛得泪流满面。由于没有防护措施，他们在工作时面临有毒气体，不得不强行憋气一段时间后再跑下来呼吸空气，这让他们不可避免地吸入硫磺气体，使他们咳嗽不止。在这样的地方工作，经常会有人中毒晕倒，甚至失去生命，但是仍然有很多人冒着生命危险来这里搬运硫磺。他们将搬运的硫磺卖到这里最大的收购商，收购商会对硫磺进行简单的加工后，装起来卖到世界各地。这里的硫磺纯度高达 99.9%， 是世界上最好的硫磺之一。这些硫磺最终会用来制作肥料、纸张、橡胶等，广泛应用于各种工业生产中。